清轩，下着雨你一直在这等着呀？没事。哎，现在看了。哦，来，那你帮我拿着伞了。我帮你系吧。啊，不用，来，你打着伞。你这么晚来出来了，现在你家里人不说你了？是。没事，不客气，都是小事儿。还没呢。是这样，好久没一块吃过。喂，崔。见到清雪了。我爸那到了。好，行，你订过东西了是吧？订过车。行，好，拜拜。那也行，反正你以后不也在这儿了吗？见面机会反正多的是，一会儿吃饭的机会也多的是。你把伞拿走，你先回去吧。你打伞，然后我也先上去了啊，谢谢。